来看台湾上届东平的渔村，也就是新北市贡寮的马公，那有100年历史的石头厝，也有因特有的渔村文化和海陆文化。不过，自从18年开始，有大规模这财团呢，要去甲因收土地，在开发观光，却引起居民抗议。相反官司到当时也未结束。着文书工作者的这个团队呢，望用展览的方式，让大家来关心土地经济，也希望大家做伙来了解渔村的文化。居民甲想要早走的物件放入去建一个流浪车内底，因为2018年有财团要收购新北市孔仔寮马公渔村的土地开发观光，要求居民搬走，引起抗议。双方到达官司也未结束。就在工作队为了要让大众了解马公有100年历史的石头厝，嘛有因独有的渔村文化，甲当地的经济产物像石花菜、花壳啊、鱼产等摆起日饭桌，互大家了解。像游客去可能会临时活动，无是买一两棍等于家己煮安尼，这是因阿嬷因主要的经济作物啦，其他的就是像紫菜啊、头毛菜啊、荠菜、头毛菜，因就是无法度像石花菜那做，所以有一寡就是家己食，无是加减买别人。团队伫咧台北网界新富町文化市场办大海入厝的展览，现场有放伫客厅电视食饭桌，规个电脑亲像入去到家己的厝。团队要透过这款较柔软的主题，互大家了解居民对土地深深的感情，嘛毋望大家继续关注土地的议题，陪伴马公的居民继续打拼。大家可能无互财团过过的经验吼，迄是一个真不舒服的经验，所以有一寡人伊会想要放弃，但是嘛是有人阁愿意坚持所以阮就想讲，只要有人愿意坚持，应该就是爱陪到最后。另外，马公渔村嘛有保留台湾即马真罕得有人知的海陆文化。就在工作队拍算伫2月初3甲今年80岁的海陆阿嬷邀请到展览的现场，用台语来和大家分享海陆的工课经验，也会带大家做伙了解海口人的饮食文化。记者卢尚祖、曾俊尧台北报道。